哎呀，哎，还有没有下一趴？有啊，等会儿再去。哎呀，雨熙，你真漂亮，我都认不出来了。这么久不见，不想我吗？你想说什么？不要急嘛，先喝一杯。我承认，我之前对你是不太好。看了你的节目，我真的也有在反省。玉溪，可以原谅我吗？今天又见到你，我终于知道以前的自己有多傻，多自卑。你其实也很清楚，自己本质上是一个一无是处的人，只能通过伤害别人来满足自己。现在变得很会说嘛，接2个广告就变成上流人士了。我像个哈巴狗一样求你出来喝一杯，少一点给点面子吧啊！这才对嘛。人渣！喂，看不起谁呢，韩雨熙？看来你真的是忘记了，你以前是怎么低声下气的求我，让我不要离开你。难道不是因为我长得帅吗？你就没有虚荣过？但我没有伤害过任何人。谁在乎呢？聊天记录、照片，我再添油加醋的编一编。等我放到网上，我把你编造的越肮脏，喜欢看的人就越是多。有谁会在乎真相呢？啊！我会告你的。随你，我就是一个混混，这点破事儿抓了我也不会坐牢。但你呢？我会让你重新回到地狱。哼！乖乖听话，先陪我喝一杯。哎，先生，你还没买单呢。滚蛋！放开老子！你没给钱就想走？